呵呵呵呵，大家好，我是教学区 UP 主全才刘毅。本期我们来教学新英雄凯。在经历了2天的单排中，我发现凯这个英雄真的是当前版本非常强力的 C 位英雄。因为从数值的角度上来说，作为敏核英雄，我们凯出门就拥有600多点生命值以及68点攻击力。而同样的虚空只有580点血上限和60点攻击力，在对线中我们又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补刀机会。因为凯是个新英雄，我们先来介绍一下他的2套基础技能，然后正式进入到实战教学。凯跟巨魔一样的拥有2个形态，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他的长刀形态。讲技能肯定先从最简单的讲起啊，凯的长刀形态，我们这个3技能是一个被动效果，影武长刀，就是你平 A 敌人可以给敌人上一个负面的流血 buff， 这个流血 buff 是每秒根据你当前攻击伤害的百分比掉血的，并且拥有减治疗效果。就可以看到上面显示50，它就会慢慢掉50滴血。然后我们凯的1技能这个回音重斩，向前突进一段距离，造成2次伤害。其中呢，这个回音重斩它是可以继承你的任何攻击特效，就包括我们的暗灭冰眼和我们的被动。可以看到这个回音重斩身上中了我们的冰眼、暗灭还有这个影武长刀的效果。有个1技能的小技巧，就是当我们被 Coco 标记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卡最后1秒时间向前突进，因为它的这个突进的代码是 DOTA 里面的底层代码，是凌驾于所有的位移技能之上的。鸟人的2技能在优势对线中非常好用，它是我们很关键的回复以及先手技能，勾中英雄单位可以对自身造成大量回血，也可以勾小兵或者是勾树。在中期打钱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用钩子越地形来增加我们的刷钱效率。虽然鸟人在 7.31 版本被大砍一刀，但是他依旧非常强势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鸟人的这个我们重来，鸟人的这个大招数值真的非常恐怖。我们在被敌人围殴的时候，使用大招拥有一个1秒的司法前摇，在这1秒钟之内，我们拥有一个磨免效果，并且拥有100%的魔抗。可以看到莱恩晕我们打不断，并且他的大招也对我们造成不了伤害。猛禽之舞可以对敌人造成75点，加上最大生命值4%的纯粹伤害，一共可以斩击4刀，并且拥有100%的吸血效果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残血的时候，我们只要丢出大招，斩到2-3个人，接近就可以回到满血。乍一看不是很疼，但是我们这个大招还可以触发我们的3技能影武之刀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大招斩出来之后，看起来对方只掉了1/3血，但是敌人被我们上了这个负面 buff， 还会流500多滴血，实际上可以打对方1/2的血线。我们再来看凯的短刀形态。也是先讲这个被动啊，被动就是我们平 A 的时候，有几率把敌人打出一个标记效果，就打出标记效果之后，我们的下一次平 A 可以造成眩晕和暴击。然后我们的2技能这个利爪飞刃，它就变成了一个远程形态，我们可以丢过去，造成范围性的伤害和沉默。1技能的天陨冲击是不是念晕啊？就我们使用天陨冲击之后，它不管有多远，它就会自动一直冲敌人，就一直冲一直 A， 并且每次 A 它还会召唤一个虚空的那个类似于被动，会有个小鸟人打别人，伤害特别高。又因为凯就是你丢完技能之后，你再切换形态，看到没？我们的 Q 技能就 CD 了，或者我们丢完2技能再切换形态，我们的2技能也是 CD 的。所以说凯只有2套连招，就我们先讲短刀的大招。当我们被萨尔丢电的时候，这个大招带一个弱驱散效果，并且可以隐身自己，被我们标记的敌人受到的视野会变小。我们想进攻这种拥有反手控制的莱恩这种英雄，我们要算好距离，然后我们丢个沉默，再开启1技能上去对其进行斩击。再如果说我们想切没有反手能力，并且离我们很远的单位时我们先切好短刀形态准备好，然后开启1技能，再切长刀，开2技能连过去，再对其进行斩击。正好我们连过去跟敌人对打的时候，我们是短刀形态，我们残血了或者生命受到危险的时候，我们还可以开一个大招进行反击，再开2技能跳走。那么基础技能我们就讲这么多，因为玩了将近20-30把凯，我觉得凯的 A 杖和魔晶技能是属于华而不实，我们的格子有限。那么 A 杖凯不在本堂课堂之内，我们点赞加关注，进入到最重要的实战教学。
实战教学分为优劣势兑现加点，以及中期的刷钱节奏和后期的一个优劣势运营和出装选择这4个大点来进行讲解。我们先来看这一场凯的优势兑现。凯的入门装就是补刀斧、大魔棒、一组树枝，控完赏金符之后要赶紧买一组吃素来进行补给。凯的1级一定要学2技能啊！我们1级没什么进攻能力，我们要切长刀形态补刀，因为长刀攻击力更高。这里跟凤凰，因为我们是属于一个推线状态，我们前面先把刀补好，还差1个兵的经验到2，再加上对面沉默已经放了1技能，他的技能是 CD 的，我已经跟凤凰沟通，你准备找机会上，打死这一个兵卡到双2级，凤凰再找机会，沉默已经开始到树林，凤凰直接飞过去开视野，我们开启1技能冲上去，再切长刀开2技能，戳一下吸血，再一下平 A 带走沉默。可以看到凯的兑现就是这么华而不实啊！我们配合一个强力酱油，面对对方什么剧毒啊、沉默啊或者巫妖这种没有反手控制的酱油，真的非常容易击杀。老样子，边路想打出现油，一定要对远程兵有渴望。这里我们直接切短刀飞镖去补掉这个远程兵，因为这是我的第1局了人，对技能伤害不太了解啊。看到沉默我就1个人开着1技能上去了。可以看到，在队友跟不到的情况下，我们1个人上。不光我的蓝用完了，而且我的血量甚至比他掉的更多，所以我们玩了人一定要补刀为主，在对方走位出现失误的时候配合队友击杀，不要1个人单干。在再次找到机会击杀了对方沉默之后，大锤和沉默这里对我有想法，想对我冲塔，先切长刀形态，随时准备勾走。大锤这里在扛塔，不着急，大锤2技能叫完之后切短刀，开启1技能向前冲，往下小走位躲掉大锤的第3下平 A， 然后我们转移目标，先带走这个沉默，再切长刀勾过去吸一口血，大锤这个血量我们就已经非常安全了。眼位看到滚滚5级过来游走，继续平 A， 因为我们是一个主2负1的一个加点，我们的钩子 CD 好的很快，这个大锤肯定是跑不了了，天路 TP 下来一个2级能带走大锤。对了，我们了人打出优势啊，我们可以直接主2负1，这样面对对方落单的酱油，我们可以直接将其击杀。因为我们优势凯主1负2或者主2负1的凯拥有很强的切入能力和作战能力，但是我们的劣势在于我们刷钱很慢，所以我们一定要观察小地图去找好切入团，提前切屏，知道队友呈包围之势。而且现在我们技能比较多，是看到了沉默在树林里面，我们直接开启1技能接2技能沉默，但是小丑就一手一个鞭子接箱子，我们先往后退，拉出防御塔的进攻范围。滚丢大，大锤丢大，天路空血被大锤一个呼啦圈砸死。玩大哥一定要多看多 C， 我们去计算对方技能，对面技能全交，而且4个人在围殴我们的骷髅王。骷髅王倒地阵亡有大招，凤凰丢大，我们找准机会切入这个巨魔，巨魔开大招，我们直接开启大招拉扯一波。看到巨魔在这里 A 小兵，直接尾随他的屁股，正好等一点点回来，继续上去打巨魔，被巨魔的呼啦圈打中，身上有 miss。在 miss 快结束的时候冲到这个巨魔，上前继续斩击，切长刀，长刀的伤害更高，带走对方，赢下了这波完美团战。我们再来看一个劣势对线，因为1级团打输了，电棍直接3杀，而我的辅助又是一个5号位宙斯，这种情况下我们就一定不要1-2对点了，我们主3负1去打钱，被敌人动手的时候我们就直接丢2技能往身后的树钩，然后去拉扯开，保持自己的血线，然后我们再勾兵。多去勾兵勾仇恨，把小兵离我们拉得更近，然后去补刀。注意看这里兵线被马西和电棍控在塔前，他们2个一起去反补我，而我的酱油宙斯在身后看，队伍提供不了任何帮助，我们就直接勾仇恨，把兵勾进塔。这样的话，我只用跟电棍1个人去抢反补，我的补刀压力就会小很多。然后收下2个近战兵之后，马西看到他撤开了，我们直接勾上去，把电棍逼得往后退，再来补刀。有的时候丢技能不是为了去压制，只是为了把敌人走位逼后退，再回头补刀。很多新手大哥为什么总容易烂线呢？是因为自己明知道打不过，还要跟对面硬着头皮打，这样就把自己越打越烂，养出一个无减肥3号位怪物。而我们的正解是把自己所有的技能和心思用在抢刀上面，这样的话我们经济就不会被压太多。丢完1技能被马西找了一波机会，2技能接1技能打了我一套，我开3技能反弹一下电棍的平 A， 开2技能再加一下平 A， 先拼死掉这个马西，然后被电棍抽攻，跑不掉了，那我们就回头继续拼，切短刀，短刀我们有流血效果，看宙斯有没有伤害啊？宙斯在身后只给了平 A， 没有任何技能，那就1换1。大家注意看我们左下角小地图，猎主在小时间摸钱，4分钟的猎主在小时间摸钱，他跟巫医吵了起来。
而我下路打电棍是一个劣势。这个时候我们就一定要想办法看看我能去哪。发现上路2个人也打过，哎，中路美杜莎被马西动了 ，SK 空血好像可以去帮一波。美杜莎状态依然特别好，3技能给空了 ，SK 回头戳，直接开2技能戳上去接1技能，带走 SK 继续平 A 这个马西 ，A 出3刀减速流血。我们往后绕一下，假装要走，我们直接绕一个大后。等自己的技能 CD 不着急，上去给平 A 切短刀，平 A 接2技能拿下双杀，哎，这一波游走直接把我打活了，再打赏一下对方，哎，这一波就可以看出来，我们不管是1、2对点的鸟人，还是主3发育的鸟人，实际上我们都是有一定的游走能力的。如果我们特别肥，队友形成犄角之势包抄敌人，我们可以上前收割，我们就去。或者特别劣的时候，对线打不了了，我们也可以去找机会收割一波，再回头补发育。我们再讲一个凯非常重要的一个小技巧，就这里我跟巫医想去动手这个接，我们直接长刀形态戳过去，切短刀，开启1技能，开1技能右键点到敌人，我们就不要动了。在1技能的实现状态中，只要我们选定了敌人，它就类似于白流的冲。可以无限去有敌人的视野，不管敌人怎么绕树林，我们始终能戳到敌人，直到1技能持续时间结束。如果你的鸟人发育畸形啊，你玩过一把就知道，我们一定要主3负1，主3负1的鸟人，哪怕只有1级 Q， 我们 Q 完之后每个小兵 A 一下，这个带来的流血效果刚好可以把一波小兵打死，这样打钱就特别的快。而我玩了这么多把鸟人，我发现鸟人这个英雄他就一定得出狂战。因为大哥鸟人就纯粹是数值的美，你如果出连击刀或者出闪失，你会发现你中期非常缺输出，你打一个酱油都很困难。但是狂战的输出刚好是足以你一套技能秒掉敌方1个酱油的，或者说这把你队友特别能打，我们也可以选择接假腿、祭品、接暗灭去打架，但是尽量去选择狂战，能刷能打。好，我们先回到前面的优势教学，最后再来讲上一把4打5的翻盘鸟人。我们自身经济良好的鸟人可以草鞋猎鹰狂战再出假腿，如果劣势的鸟人，我们可以直接假腿狂战，就舍弃猎鹰这件道具。狂战之后判断对方的阵容，如果对方有沉默啊、什么捆啊这种软控种，就出分身驱散。再比如对方是什么电棍兽王这种能无视 BKB 的，我们就出双刀增加自己的抗性。这个版本鸟人比较好赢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开头说过了，鸟人的控盾能力很强，可以看到20分钟我们集结了2、3个队友，就直接把盾控下。这一波帕克如果来的话，实际上我们这波能打赢。哎，我直接开2技能沉默蓝，配合巫妖大带走人，火猫也切进战场，我们直接开大绕后一波。看到帕克迟迟不肯支援，那我们就撤，把盾留着打下一波。开完大招之后，我们就直接切长刀形态。有了长刀形态，我们钩子6秒 CD 一个，这个神牛肯定是追不上我们的。拿到不朽盾之后，在三角区跟敌人遭遇，我用不朽盾换掉了莱恩的人头。我起身之后，我们这个钩子类似于伐木机的钩，只要我们弹道出去了，哪怕被敌人捆住，我们也可以位移。神牛跳了下来，我直接反手给一个沉默，马尔斯跳装，默克接一个默勇，默勇一炸炸死神牛，我们再切长刀形态。用自己的钩子勾上去追这个小鹿，小鹿被毛，但是没有毛到树。Q 技能好了，我们直接反手去找这个剑圣 ，A 2下剑圣把棒子 A 掉，2下带走剑圣，再回头看这个团战，火猫飞魂2技能好了，但是这个沉默的2技能没必要丢啊，因为是不减速的，继续向前追击，中了紫苑往后拉扯2下，默克给我一个默勇。继续往上走，1技能好了，接1技能冲上去，接一个沉默，莱恩看到莱恩的一瞬间，我们赶紧丢大。防止被他扬，1技能 CD 还有，最后一下戳带走了小鹿，戳过去，哎，我刚天上漂移了，莱恩死了，但是不影响，继续往前走，戳到火猫平 A 接 Q A 一下，再一个 Q 2段 Q 带走火猫。这一波对面莱恩大处啊，他越过我去动我的队友，如果这一波秒我，这个火猫一定不会死，好吧？这也是鸟人为什么要出狂战的原因。大家可以看到我32分钟经济直接23000，特别离谱，一个人经济力压群雄。当然大家不要出你的，这是我第2把测试装备。再就可以看到这数值的美，我们出完分身或者双刀之后，最好的装备是冰眼，再其次可以出蝴蝶或者强袭，最后呢我们再才考虑 BKB 和撒旦，因为长刀的大招鸟人我们拥有磨免效果，并且可以回血 ，BKB 和撒旦的优先级比较靠后。最后我们来到操作和意识拉满的劣势局教学，就是列祖的这一局，他5分钟直接退了。经常看我直播的伙伴都知道，我在教学员的时候，
但凡劣势局，我看到学员在我们家打拳都要挨训，为什么呢？在自己家野区只有很小的一块地方刷墙，而且你没有任何兵线的收益，并且敌人优势，敌人在进攻我方的时候很容易顺手扫图就把你击杀了。劣势一定要去对方的野区刷墙，我们直接 TP 上岗来到对方的野区，或者越过其中一波兵线，直接绕后绕到下一波兵线。我们走到这个地方，我们才能进行线眼双收。因为多塔地图是非常大的，敌人4、5个人在进攻我方中塔或者下塔，那敌人自己家必定空虚。这个时候我们只有线眼双收才能保证我们经济跟得上。顺便值得一提，当我们铠金输出上来之后，我们开启短刀 Q 之后，就用短刀 A 塔，短刀的攻击间隔更短，我们 A 塔更快。同时我们在刷钱的时候要不停的去观察团战，找切入口。这一波 SK 空血巫妖丢大，美杜莎也丢大，美杜莎直接把敌人4个人隔开，而接跳到了高地上面想去动巫医，我们直接回头护后排，沉默一下接开 Q， 其实这个沉默不该交，接开启分身斧，直接被宙斯一道电被巫医炸死。对面这个阵容接倒地阵亡，马西还残血跳到战场，我们直接回头切丢大招，大招给空了，但是电棍倒地阵亡。马西被防御塔 A 死，这一波守下来了，我就觉得这一把我们有翻盘的希望了。最后只剩下一个巫妖，我们算准伤害 Q 过去平 A 一下，接 Q， 带走巫妖，拿到了2个人头，真的非常关键，经济直接来到第2。以前我出拍乐7视频说过，14分钟准时开悟，等15分钟昼夜交替偷肉杀，而了人的控盾最佳时期就是20分钟。20分钟假腿狂战双刀或者假腿狂战单刀，你喊上2、3个队友，我们就能空盾，拿下了不朽盾。下一波团我们的容错率将会非常高，因为本身20分钟就是了人的强势期，再加上有不朽盾，可以保证我们20分钟的团战了人不死。我们收割完一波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打出经济压制了。也是一如既往的，这一把对方没什么沉默，然后都是这种比较硬的硬控，包括电棍的冲攻，我们双刀的抗性能减少电棍的冲攻时间。狂战之后双刀，双刀之后出冰眼，冰眼可以增加我们的肉度。少一个队友的情况下，我们是需要上去吃伤害的，冰眼就是最好的选择。而且对面有 GA 的回血和血晶石的 SK， 我们冰眼可以进一步减疗，也可以连着电棍打。这里GA 跳上来缠斗我，直接切短刀切大招，拉扯出来，先来野外商店把莲花吃了，想买冰眼还差一点点钱，队友都全部包围了上来。这里碰到4个人，先沉默一下，马西直接开 BKB 往上走，这个美杜莎的位置非常好，直接开启大招，敌人3个人冲高波，先带走马西，在2技能位移出去。弹开了巫妖的大招，带走巫妖，然后再看后续团战 ，SK 好像直接被美杜莎秒掉了，只剩下一个接。像这种高台地形就是美杜莎无敌的团战，本来我还要往后撤，看到美杜莎丢大直接反打，一波0换4。我们的蓝上线上来之后，我们就要多用钩去越地形打线，前面我们就把这个钩刀做敌法的必用，直接急速增加我们的 farm 能力。而越到这种劣势局越不能急。如果说我们很劣，我们出到冰眼之后，我们一定要开悟找对面打一波。但是上一波团我们打赢了，对方肯定要发育，这个时候你得让队友去补一下自己的发育，出一下自己的关键装。等大家差不多装备成型了，我们兵线处理好了，我们再进行下一波开悟。26分钟，我单杀了敌部的巫妖之后，在对方没有接的情况下，中路遭遇战打起来了，赶紧切长刀，2技能位移一下。看到一个残血开着 BKB 的马西，我们直接2技能位移过去接短刀，准备好下一波进攻。因为这个马西必死，走到战场不要着急，等 SK 交完戳之后，我们再开启 Q， 再接长刀戳。发现 SK 开启血晶打不掉血，2技能位移到巫妖，开启大招斩死巫妖，又带走电棍，还剩下一个 GA 和 SK。GA 还想跟我们打，GA 开启摇摇乐，切短刀沉默一下，GA 被宙斯一道雷云，还是让他晕了出来。但是没有关系，我们开启3技能，再接2技能接平 A 带走 GA， 正面作战能力真的非常的强。27分钟，我们2万1经济又做到了蝴蝶。为什么做蝴蝶？因为对方没有什么法系输出，只有一个 SK 还是属于经济崩盘的。而对面主要的马西 GA 电棍3个物理输出，所以我们冰眼之后直接出蝴蝶。怎么说呢？蝴蝶这个装备它是优势出的，就是你本身就很强，你出蝴蝶能增加你的整体3维，增加整体战斗能力。但是绝境还得靠强袭，因为强袭的减甲效果能给我们带来一波极致的爆发。简单点说就是蝴蝶偏商务，而强袭偏运动。1分钟之后，眼位看到 SK 在三角区这里想汇合队友，我跟巫医直接包抄他。
然后看到巫医他们两个站到一起，直接上去巫医弹落，但是 SK 开启 BKB 还是挺肉的。巫妖回头丢魔星丢大招，弹得我很难受。电棍赶到站上，我直接丢大招，可以看到这个电棍的走位非常细。面对鸟人丢大的时候，正确的做法一定是避开他，不让他吸血。如果他贴着我让我回3口血，这波我就死掉。还好我的队友也是站了起来，美杜莎丢大切入战场，收割了战场。因为我们是4打5打团，说实话我的切入能力还是非常局限的，我的输出环境有限，再加上我上一波被对面拉扯死了，所以一定要先出 BKB， 再考虑出炸弹。这里看到电棍一个人在上头带线，直接开大招给他一个减速效果，然后我们2技能 Q 上去，2下平接近4下5下就把这个电棍打死，伤害真的很爆表。这里就不得不说凯最后一个好赢游戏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凯的推塔速度特别的快。可以看到我们短刀接 Q 的凯，如果没有巫妖的冰盾，3秒就可以推掉这个防御塔。一个大哥拥有非常强力的线霸能力，拥有刷血能力，拥有团战切入能力，还能控盾，还能推塔。那么只能说这个英雄就是威慑的亲儿子。推完防御塔之后，退到国拉里面想 TP 包这个街的后路，结果 SK 直接戳我，那对不起，我直接反手 BKB 开大，2下带走了 SK， 再戳过去带走巫妖。30分钟的 BKB 对面根本就防不了，9秒的 BKB 真男人。因为这个版本酱油都非常的肉，除非打职业对局非常紧凑，需要早点出 BKB 好有良好的输出跟团。但是我们打天梯的时候，实际上节奏稍缓一点。BKB 越晚是越厉害，当然如果这种团战你没有任何的输出环境，你会被拉扯，还得早点出 BKB， 这个就自己判断吧。看到这里大家应该就知道，你玩凯想1打6，你的格子是非常有限的，就我们每一件装备都特别重要，根本就没有出 A 仗的一个格子，对吧？再加上我们大家都是出王凯，没有那么的绝活，有的时候玩 A 仗经常容易放错技能，耍不明白，所以我们还是推荐我这一套完美出装：假腿狂战、双刀分身2选1，然后冰眼蝴蝶或者冰眼 BKB、冰眼撒旦，再加上对面如果绿杖啊、吹风啊、什么微光特别多的话，我们可以再补一个否决。最后给大家带来一波完美的团战，战歌起！大家看到这里还没有1键3连的小伙伴们，一定要记得1键3连哦！大家对于 A 仗凯有什么良好的建议，欢迎评论区讨论。如果本次投币大于3000，那么下一期视频我将会精心细琢，专门为大家呈现一个 C 位的理解项视频。因为我本身对这个游戏的理解就非常的深刻，不管是对线思路以及出装，然后每件装备的不同，包括节奏以及对游戏的掌控力，我想把这部分最核心的东西全部都教给大家。但是我也从来没有做过这个视频，我一直都想做，也一直有点怕自己做不好，所以非常需要大家的点赞以及投币来支持，好让我们去有信心，想给大家呈现更好的作品。